默默，你俩拾掇好了吧？拾掇好，赶紧来吃饭。哦，知道了，妈。你咋了，媳妇？最近不是怀孕了呗？不是的，就这两天胃有点难受，恶心，接受不了了。哎呦！怀孕了。喝多了呗？喝多了。你上午吗？我给你买个验孕棒去。应该没坏。你上午吗？我给你。哎。姑娘，来来来，姑娘。咋了？默默，有我有油嘞，是油了呗。你闭上嘴吧，这能是你当老公说的话不？你上午吧去。我看，把你肚子油了。妈，你也吃吧，我胃有点不舒服。过有一天，冻了又生，想着他就会有。默默，我问一个事，医生多长时间没来了？我现在作息不规律，也不准了，腿是应该有半个月了。咋了吗？没事。那你现在有没有想吃的啥？想吃啥我给你注意。我嘴里光觉得没味儿，看我晚上吃你做的那个酸汤面。等等，你注意。别给我拿个验孕棒。婆婆，你是要弟弟是要妹妹？要弟弟，你也拿中药管。妈，买回来了，咱们一起吃完试试。你还真买了？你不用试，我也没怀孕。我要是怀孕，我拿着那好的胃口吃饭，喝了一碗面条的。咱妈你俩想多了，我这两天就是胃不舒服。咦？赶紧吃吧。